就是个有关 DIY、旅游、花草、风景、露营的频道。第二个打开，哇，掉下来了。好，一层剩下这3层，一层变3层。那大家好 ，DIY 又来了。DIY 要干嘛呢？站在衣橱旁边，当然是要维修衣橱啦。衣橱怎么呢？我们来看看。打开，那是正常的。第二个打开，哇，掉下来了，可能是因为弄太重，衣服太重，然后掉下来，那怎么办呢？因为这个滑轨的关系，第二类想说啊，上网找找看，好像也没有很仔细的介绍维修的方式。那第二类就自己想要来试看看，想说这个把它抽出来，可是卡住了啊，卡住了抽不出来，怎么办呢？我想说螺丝把它拔掉，这里有2个螺丝，螺丝拔掉。可是拔掉一样是卡住啊，这怎么办呢？算了，与其在那边想，我们倒不如就拿一个螺丝起子工具起而作哦，就把这个螺丝先把它拔掉。螺丝，这有一个螺丝起子，先把它松掉。一个，这里还有一个。2个都拔掉了哦，螺丝我们要放在旁边哦，小心哦，不要弄丢了。那对称这边也有2颗螺丝，我们也把它拔掉，把它松掉。这边也是有2颗。好，螺丝把它集中。这样就拿下来了。所以说哦，坐而言不如起而行，做了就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原来啊，来拿近一点看看里面到底是怎么样。哦，原来这里面的螺丝，这是有锁住的啊，这边就掉了。哦，这个螺丝掉了，这应该是有螺丝，所以掉了它才会松动。你看这里还有螺丝的痕迹，这里还有螺丝的痕迹，所以说等一下我们找个螺丝把这个锁上去就好了。啊，这里这推进去在这里，哦，这里有一个孔，这个螺丝孔，我们再拿螺丝把它锁进去就好了。奇怪了。所以说它其实这里后面也有1颗螺丝，哇，它这一根，这边也1根螺丝孔在那里，有没有看？这有螺丝孔在这里，那这2根螺丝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那第二类就来找第二类的工具箱，把它原来的螺丝比对一下，我们来工具箱的螺丝里面找一个相当于它的大小，这个要尖的比较好锁。找到了，差不多就好了，大一点点没关系，但是大一点点，等一下要锁的时候，因为这个孔，它这里刚才已经有锁过的痕迹了，我们就不要再锁这个孔了，这里有很多孔，我们可以锁第2个，锁这个也可以。锁这里也可以。好，那我们找到螺丝之后，我们就来实作咯。哇，这个里面太暗了，大家可能看不到。我拿另外一只手机，我们打个光。用这个手电筒打光，这样比较好一点。这样就比较亮一点了。那我们刚才的螺丝，我们把它锁住。刚刚我们说这个孔已经，当然锁3个孔都锁过了。我们找孔小一点的，要平行，
再来锁一下。那这个孔在这里，哦，再来锁一下。锁这个的话，重点就是这个头要跟这个平面这个桌板切齐。你没有切齐的话，它可能太上面它就斜斜的往下斜，或太下面你关上去的话往上斜，所以说可能就不能够密合。像这个这样旁边要能够密合啊，要能够密合。你如果太斜的话，不是往上一点就是往下一点就斜斜的就不对了哦。所以说重点这里锁的时候这里要切齐哦。好，重点这个要切齐，这个片跟这个是要平行。你有平行的话，它就不会太高斜下去，或者太低往上斜啊。我们把这个锁好，啊，把它锁紧。好了，紧了。那我们再看看，哎，动一动哦，没有松动了，这样 OK 了。那我们要测试一下，怕螺丝哦没有锁进去，如果凸出来的话，这个拉杆会卡住，会 K 掉。那这样子，哎，这样就 OK 了，哦，这样就 OK 了。那我们看另外一边，啊，另外一边也是一样，我们锁好了，啊，拉拉看，啊，这样就 OK 了，这样，啊，拉到底，它这里会卡住，哦，它这里作用会卡住，啊，那这个滑轨这样子就 OK 了。锁好之后，我们把这个抽屉放上去，然后这边，啊。这个伸缩的地方抵住最外面，然后拉出来就到底了。这边也一样，啊，那我们就把刚才的螺丝锁回去，这样子应该就 OK 了。锁的时候，啊，这里有洞，啊，你再把它一样把它锁回去就好了。哎，紧了。那如果可以的话，刚刚的洞就不要用了，因为这个洞都可以锁，只要给它平均就好了。那锁的时候注意这里，如果倾斜的话，它就会出钉就会刺到手。好，这边也一样。哦，两边都一样，拉对称。好，好。锁好了，我们再测试一下，拉，哎，啊，拿出来就不会掉下去了，啊，拉出来就不会掉下去了。再来拉看测试，哎，这样子就 OK 了，啊，这样就顺多了，不会这样子掉下去了。OK， 维修衣橱成功，修好了这个位置之后，上面要来放一些衣服裤子。因为之前掉的衣服已经够了，我这里已经够掉了，所以说这边少了什么呢？少了层架。想说哈，来做个2个层架，那我们要先量一下它的宽度，哦，宽度 OK 77.5，哦，这个宽度。我那里本来旧的有一些板子，待会再下来楼下做切割。然后高这2层的话，这个总长度是大概120，那跟它分2层，那就是大概除以3，那个2片，一片大概40，哦，40我们40的高度弄个刻度，哦，这边也一样，40画个刻度，40画个刻度，80画个刻度，那就变成有2层了，好，有40一层，这个高度差不多。然后80再1层，啊，这样就变成3层可以用了。好，那我们量好之后，我们下来把板子锯一锯。我看板子原本就有了，啊，把它量一下，看这是77.5 ，OK， 点一下，77.5，然后画了条线，现在开始来做裁切 ，OK。我要做裁切的时候，下面要用一个比较高的垫起来，哦，这石头很坚固。垫起来之后，换着，我们这个要过来一点，才不会去切到这个石头。那有了依据之后，就沿着线来开始切，沿着线开始切。开头先用这个粗的，开头用粗的把它切开之后，再用比较细的，这个
比较薄，这个比较薄，这个比较快一点。现在剩下一点点，快好了。我们把这个挪过来一点，然后这也要记得要扶住，要不然你那切快好之后，等一下会整个下去，那个板子就裂掉，裂掉不好看，又会刷穿。哦，那我们现在做最后，到最后的时候，从后面再把它收回去。这边要扶住哦，扶住哦，那这个才不会掉下去。哦，最后的收尾。小心啦，最后的 ，OK， 这样子就比较不会裂掉。要不然你如果这里没有扶住的话，这个裂掉，这反面就不好看。这样子稍微修一下应该还好。这一面比较光滑，就可以放衣服。这一面比较粗糙的，因为这板子比较便宜一点啊。如果再贵一点，两边都光滑的，一般是做一面光滑，这样就可以了。那我们两边都裁好了。这一面光滑，哎，上去把这板装起来。那我们就要锁那个支撑的地方，上去看看。好了，板子也裁好了2片。那这个支撑架怎么弄呢？不好意思，我儿子又在练声乐了，有时候真是蛮吵的。可是这是学习的必要。好，言归正传，本来是用这种这种专业的螺丝。这个要把它砍进去，这砍进去呢要挖洞，那拿电锯，电锯挖洞之后再砍进去，这个再把它锁进去，这种卡榫，这锁进去之后，它可以做活动式的移动，比较方便，也比较美观。可是我们现在也不用美观了啦，因为我们架上去之后，应该也不太会变动了啦，就固定放着，就像以前书架也都有这种卡榫。这种卡榫蛮美观，蛮好用的，可是我们就不要用这个好了，因为太麻烦了。好，那我有找到在工具箱里面有找到这个 L 架，这 L 架它的好处是锁螺丝就好了，我们只要把刚才画的点我们刚才画的点这里把它锁螺丝上去然后锁螺丝这2个锁螺丝就好，这不用锁，然后层板再把它放上去。因为它这个蛮宽的，所以说如果我们层板裁的不好的话，裁的比较小块那至少也可以支撑得住。那刚才这个的话这个头很小，你要算得很精准。如果没有很精准的话，如果稍微板子裁小一点，那可能会很容易会滑掉，或者是就不太稳固了所以我决定用这个。那这个我找一找工具箱，2、4、6，只有6个而已6个，因为一片就要4个嘛，1、2、3、4，4边就要4个支撑起来，2片就要8个。那所以我又找到这个好像是以前买东西的一个支撑架这个在锁，好像是电视的支撑架，我忘记了它只要是 L 型的，然后又够硬，这材质够硬，那我们只要把它一样锁螺丝。锁2根或4根，这应该2根就够了。锁2根，那这边这个很硬，支撑应该够了，这铁片支撑应该够了。所以我打算就是这2个来替代省点钱不用再花钱去买东西，只要工具箱里面有的，我们就拿来使用。我们再这样子8个就刚刚好那这2个比较突兀，我们就把它锁里面一点那我们就只需要一只螺丝，跟工具箱找一些小螺丝跟螺丝起子啦。只要跟螺丝起子跟螺丝，那距离量好，凡事都要先规划。距离量好之后，我们来锁就比较放心了。OK， 那我们现在动作了刚刚这个比较特别，我们把它锁在里面你看这对齐我们刚才标好的线刚才标好的线，这底部把它对齐在这边，把它锁进去。好了，我们4边都锁螺丝，先锁1颗就好了。那我们来拿板子试看看。这个板子讲一个重点，刚才我们是量77.5，直接就是锯77.5。我还想说锯少一点就好了，可是你少那几公厘没有用，
还是会卡住，所以说第二类刚才就卡住了，完全进不去，所以刚才又下去锯了1公分。所以说我们量77.5，你就实际锯76.5，少1公分就对了，这样左右边才能进去。真的是糗大了。好，没关系，我们 DIY 都是尝试错误改正。那你们看了我影片，你就不会犯错啦。所以说你们得到了啊，来，这样放进去就刚刚好。这边虽然有一点点空隙，可是没关系，我们这个角还蛮长的啊，所以说就差个0.5公分、1公分都 OK。那这个下面也可以再锁螺丝，但是不用了啦。其实说我们这样如果要换板子，还是要增大空间，调整比较简单。而且这衣服放进去之后就很稳重了啦。我们衣服只会越堆越多啦啊，所以说有空整理一下啊。这样一层好了，那再依序第2层一样，这样做钉好之后也确定了，我们就把第2丝螺丝把它锁上去。好，都锁紧之后了啊，哇，这样子就很紧了啊，应该就支撑得住了。那我们再把板子，就把2块板子都把它放上去。好，这样子就放得下去了。OK。好，那这跟1层变成3层，1层变3层。那这个可以放裤子、衣服、内衣。好 ，OK， 改造成功。下面裤子、衣服、卫生衣3层夹板。谢谢观赏，按赞、订阅、分享。